印度尼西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广东汉德。汉德空压机直接从中国广东进口，性能稳定，节能高效，质量可靠。除了空压机整机，我们还提供全系配件，包括微米滤芯等关键部件，确保您的设备始终保持最佳状态。欢迎加入汉德团队，与我们携手共创双赢。